春无敌、热情洋溢的异想天开少年乐团。今天我们要带给大家的曲子是1983年电影《搭错车》的主题曲《一样的月光就刚躺背包》。在当时，这部电影非常的轰动，也成就了这首家喻户晓的曲子。它扣人心弦的旋律和强烈的节奏，使我们一开始很难诠释出音乐的精髓。透过一次又一次的练习，以及老师耐心的指导，让伙伴们渐渐融入乐曲的情境中。希望你们会喜欢我们带来的这首歌曲，谢谢大家。Thank you.